台湾俗语摕来谈，深色趣味是有内涵。欢迎收看《报道高丁》，我是林品源。台湾俗语是咱祖先伫这个土地生活体验所产生的智慧。报道高丁就要用俗语带乡亲，咱做伙来去看咱台湾人的故事甲文化。俗语伫咧讲，甘愿做牛，免惊无犁通拖。这个意思是讲吼。只要你会当下定决心，你就唔惊任何的艰苦，认真打拼吼，你就唔惊代志会做袂成啦。有影呢，其实吼，咱台湾400多年的发展中间吼，有真侪所在吼，曾经真闹热、真死行，但是因为时间的关系、空间的变化呢，来消失去了，实在是真可惜。不过加在哦，这几年来吼，有真侪人投入了所谓的地方创新。开始将这个原本吼咧沉睡的这在地文化吼，一一甲伊唤醒。所以咱今仔日呢，就要来看这个中正台湾地方文化的创新能力。新北市三甲的泥布捌时行一阵仔，后来却因为时代的变迁，渐渐稀微。其实在咱细汉的时阵吼，咱伫这个三甲的老街吼顶头看到真侪这个泥布的所在，但是吼，拢敢若看到扛棒尔。差不多这个1995年的时阵吼，有一个这个三甲影吼，这个文化协进会吼，因就一寡老师咧吼，要将这个泥布的这个产业吼，佮重新佮甲找出来。过去三甲的泥布行嘛一间一间关店，毋过这几年来，三甲泥布佮重新开始表现新的活力。像咱即马咧吼，逐年热天的时阵咧，拢会透过真侪即个泥布的工厂，也是讲教室哦，大家互相来打拼吼，推出真侪活动，互游客咧会当来体验即个泥布的过程。三甲早期嘛捌是台湾茶的重要产地，茶的产量是占要全台湾的1/3。后来咱台湾人却袂记咧讲三甲有出产茶。阮三甲地区古早是做龙井、碧螺春。还有那个海产的包装茶，还有一个迄香片。后来是因为时代变迁，然后加上讲啉龙井甲香片的迄活性也袂较少啊。这几年来，茶园业者强调三甲茶米的特色，而且用新的方式来推销，让大家重新熟悉三甲茶的好滋味。若是有心肯打拼，佮加上一点点创意。在地老产业卖当有新的春天。咱今日非常欢喜邀请到感动文创执行长、合适俱乐的创办人林俊贤老师。你好，主持人好。还有住伫三甲这个所在吼，是在地土生土长有30多年经验的金工的师傅温清良老师。你好，主持人好。即马大家都讲到三甲，毋是干那老街啦，哦哪点就碧螺春早期吼，为什么这个三甲的哪染吼会这么出名？古早时代吼，咱三甲是全台湾咧泥布上重要嘛，这个产业算发展了上好的所在。是。但是因为开始有迄个化学染料开始来台湾了，咱这个天然泥布这个行业就开始消失啦。是。临港你来过去旧街啊，你去行看看，伊迄门口吼，就是迄个牌楼，顶头拢有写。什么布行，什么泥布行，对，所以你对这个老街你就知影讲，以早这个产业吼，伫三甲发展了算足好的。然后20当前，咱三甲啊有一阵地方的老师吼，因开始做这个文书的调查，是开始发觉讲，对，咱三甲以早有这个泥布行业的，但是这个产业咱拢无去啊。自迄个时阵开始，这个老师就开始去研究讲要安怎做泥料，要安怎来泥布技术，搁落去恢复。尾才开始有咧做这个体验啦 ，DIY 啦，体验的部分。所以有一寡游客来，就当去一寡包括干乐啦，还是讲合会遐嘛有一间泥布的所在，所以当来做体验。因为细汉的时阵，拢妈妈常常讲带阮去老家啦，还是去阿嬷因兜，拢会有影经过，经过就看咯。全部几乎拢是做泥布的，还是讲做观察的，这两种是上济，对哦，泥布会当理解啦，但是观察店嘛真济，还是什么原因？
因为以前来讲，拢是若讲山顶山脚大部分拢是差不多90%拢是山嘛。山自然伊差就济，大棵差就济。以前拢是用水运的，所以讲顶头山顶差错落，拢沿着迄个大坝溪，大坝溪等有水的时阵，沿大坝溪流落来，流到祖师庙口遐，遐有码头，再看下人的茶才能摕去，所以遐相对的遐做棺材的人就济啊。这个拿捏呢？因为山脚的气候啊、山土啊，足适合这拿捏这植物，所以相对伊啊种会起来济，所以自然出产的就这样的。听讲是产量上大的一个地区嘛，对，所以讲你取材方便，你要染布啦、染衫啦，这就较方便啦，是这原因。那算讲咱用一个较世俗的话来讲啊，就是讲拢是做生意来考虑嘛吼，因为是不是因为生意好做材料取材较方便安尼，所以讲像我唔单是刮茶啦，或者是讲这个染布吼，拢是安尼，迄个原因是安尼来啦吼。尾啊，是安那佫开始有，就是拄仔嘛讲到，因为有一阵咱山脚的老师，因开始咧做地方的调查，文书的调查，落去发觉讲，对啊，咱山脚以前有这种染布行业，因才开始落去研究讲，安尼染料是要安怎来制作，开始做染料，开始落去研究讲这染布技术，开始做一寡体验的活动。互游客来会当来体验，尾安尼地方的县政府嘛开始办一寡展览节，一寡活动安尼。知呀，你半世纪你自细汉到大，你感觉讲这个拿染嘛吼，拿染布啦吼，对以前安尼真死行吼，到了尾会当算讲是消失，即马搁恢复起来，你感觉是有恢复起来嘛？其实是有。以前做囡仔去老家来讲，行看路去看。大部分拢是做染布，会使讲是三脚布就一斤，三脚布就一斤，真正是足济。慢慢啊，可能嘛是因为是人工的迄个染料出现，因为化学嘛，个性嘛，所以慢慢啊，在老家的染布店再一斤一斤地收起来，安尼。到即马来讲，其实即马来讲，以三脚来讲，你看有迄个三角印的文化学会啊，还有甘露文创因。还有其他的内底，为这部分来讲，继续将阮三脚从传统的这拿捏的这搁继续搁较做起来安尼。即马来讲，名声嘛是搁做有的。但是有当时啊，我店的我工作室有人起来遮做 DIY，因做好了嘛，拢会搁想讲，安尼三脚倒一道，然后染布会当 DIY， 会当去体验的话，安尼。自细汉就一直伫脑海中就奇怪，讲染布吼，我讲会十色啊，遮尔色水遮尔济吼，色彩遮尔济，是安怎吼爱蓝色的，有白色的。其实你要染白色嘛是会使，就是伊用的这原料无共，像漆啊，嘛会使拿来染布啊，茶嘛会使染布，足侪植物拢会使染。但是呢，就敢若蓝色的这个植物吼，伊会当用冷的方式落去染，就是伊染料伊做好了呢，伫甕内底，伊是冷的落去染。但是一般这其他的植物啊，拢爱用煮的。爱先甲香过煮过以后，伊才出色。对，爱搁定色。所以较无遐方便。是。你若要以产业来讲哦，拿染是上方便。像日本啊，吼，足侪所在嘛是用染色的。是所以讲伊会当染布来做衫，大家穿衫的时阵穿起来，就像讲咱后壁这款吼，就讲以前有影咧吼，这款衫这个色吼，袂讲伤青硬，佮感觉讲吼，真温和吼，真温顺迄个感觉安尼。这是什么用途？佮比讲手巾啊吗？手巾啊，这染的时阵吼，伊的色水啦，可比讲伊这个花彩啦，花彩是逐条拢会当无共，还是讲逐条拢会使无共？会当无共嘛，会当共款嘛。伊就是看你染布的时阵吼，伊用啥物技术落去染。咱布原底是白色的嘛。落要染的时阵，咱就爱防止讲这个所在莫去染着色，就甲拔起来，是用镊的，嘛会当用膏啊膏。就是互这个所在莫染着色。伊就是留白色的所在，其他染到的所在就是变蓝色的。是，衫啦，或者是这种巾仔啦好啊吼。我就来去街仔路买一条就好啊，是安怎就爱家己来染一块啊这。因为人讲即马这化学的原料吼，其实咱逐工咧穿在身躯顶，对咱人体较无啊好啦。是。但是咧天然的植物吼，去染的布，伊是算有机的天然的。所以有的皮肤较敏感的人穿这种衫，对，较合适。所以讲有影咧吼，会过敏的啦，什么各方面的
避免着迄个化学的影响对。哦，其实这嘛是啊，还有啦，就是讲你会当决定伊的色水，哦，伊的花草会独一无二，无你较这条是干那你有别人无，哦，这有个人的特色啊咧。即摆会当开发物件足济啊，像只要查某囡仔爱排迄个卡棒啊，嘛是会使细卡大卡拢会使做。是啊帽啊啦，吼衫啊，甚至连鞋啊嘛会使做。鞋啊嘛会使。哎呀，鞋啊嘛会使做，啊嘛有人捏袜啊，哎呀，迄拢会使。咱讲一个较实际，就是咁好卖。其实哦，即摆即个物件介贵，有影嘛？介贵。哦。哎，所以咧推广的方面吼，其实较辛苦。是。但是为啥伊贵？就是因为伊的植物吼，要摕到即个物件较无遐方便，拢野生的。是。啊，你去山顶去采，啊，办来了，10斤的植物，敢若当做1斤的饲料。哈？嘿。10斤敢当做1斤哦？是。啊，1斤会当做几领衫？就要看伊的布的重量啦。因为伊会吸收这个饲料嘛，吼，是，所以这物件较贵。啊，但是就是因为伊的植物无方便去摕到，所以呢，咱这2年嘛开始就去思考讲，是毋是当甲三峡农会共同来合作，咱找一寡吼地方的种产人，啊来种这个植物，种泥布用的植物，啊，然后规划吼，啊这个物件种品质嘛好，是产量济，那伊的继续就当讲。三峡除了讲这个布啊、泥布真出名，啊，还有就是其实还有茶米嘛，茶嘛真出名。即马真侪人拢唔知影讲三峡产茶呢吼。这个茶就是这个碧螺春这个茶啊。我讲咱看来讲这个物件，其实即马伫这个时代内底吼，因为伊时代的需要嘛吼，唔是干那泡茶这件代志啊。当然啦，我身体唔是出茶，我唔知影讲这茶是啥物气味安尼吼。咱三峡这绿茶吼，伊真清芳。啊，伊有一寡迄个，有一个足特别的叫海苔味，像样呢吼，啊嘛真清，真清啊，真顺口呢吼，袂讲伤强烈的迄个气口，就讲啊，真要讲足香，其实我感觉后韵真强。是，你啉落去了，迄个喙内拢全是这个茶的香味啦吼。啊，除了这个会当啉嘛，我讲还有真侪物件，可比讲这啊，这是安怎？啊，咱这绿茶就真特殊，啊，是毋是有可能讲，甲咱三峡的茶吼，变成甲日本？与之咧做抹茶哦，伊就足侪使用的用途。所以讲你这茶部分是，就尾后阮就开始就去做一寡产品的研发，就是讲甲咱这茶米磨粉，啊磨粉了后呢，甲咧加迄个食品内底。像这个就是鸡卵糕，鸡卵糕用绿茶来做的。嘿，你食看卖啊？啊嘛有用绿茶又去做茶糖。茶糖是这。对。啊嘛有做冰啦，嘿，会当开发真侪物件。像即摆嘛甲做米露的，这个算酒厂啦，有落去合作。用咱三峡绿茶哦做米露。是安怎讲这个青茶这么出名是？是因为讲咱即摆这个所在吼，三峡因为山区啊，伊的环境哦非常适合来种茶。啊，咱三峡农会吼是咱全台湾第1间农会。哦，是哦。你就知影讲，以早这个农业吼。种茶部分伫三峡算就真经是大出。安尼咱差不多有几年的时间？120年。120年。哦。到今年120年。是农会啦。农会。啊，因为就是这个所在，因为环境真好，啊适合种茶，啊所以呢，迄当阵咱祖先啊，搬来三峡住的时阵，就开始伫山区开始开垦种茶。啊嘛，因为讲咱三峡农会咧推广。啊，这个所在呢，的茶哦，就有咧发展安尼，但是哦，较无像北南遐出名啦。哦，这个所在茶较无北南遐出名。但是比如讲你结合到这个地方本来就有的物件，甲恢复起来，我感觉讲这是真重要。因为有当时咱住伫这个所在吼，咱在地的人住伫遮，咱都唔知影讲，这个所在其实吼有真侪以早流传落来一寡吼，我感觉讲迄唔是。物件的本身啦，我感觉讲迄是一个文化的根基啦。阿公哦，甲下晡暗顿食饭了，啊，就摕这洗块刀啊。是。哦，啊叫阮阮仔细汉嘛，我叫阮来去，你去叫迄啥物职工啊，职伯，还是伯公安尼来出来泡茶。啊，伊当阵阿公因所泡的拢是拢包装茶。啊，若无就是湿茶。是。啊，包装茶嘛拢三峡的，嘿，啊，慢慢啊，那讲啊，那无包装茶出现啦，啊，到我倒来，我10年前倒来三峡，做家己的工作室了，才看既然三峡竟然有这个碧螺春的茶出现，是，对哦，啊，妈妈有去试过，啉过，佫袂歹，佫真好啉安尼，
有影啉落会足煞脆的。嘿，哦，所以讲这是有影，原本在地的物件吼啊，大家吼突然间，我讲伫目睭前的物件，突然间来有一天无看到，啊，即摆去想到啊，马上甲恢复起来，其实吼啊，佫会富啦。咱无咧甲人比讲，啥物人较出名，比啥物人较好食、较好啉。咱主要是咱对即个土地吼，咱即个在地一个精神的恢复啦。啊，有影啦，咱要讲到这吼，可比讲泥巴也好啦，即个地丘吼、地米吼，即个恢复也好吼，其实这就是这几年来咱台湾的即个叫做地方的即个创新的活动吼，会当算讲是真实行啦吼。旧年吼会当算讲是即个创新的原型啦。老师啊，你住伫三角这所，你看到即地方的文创安尼咧发展吼，啊，你讲虽然讲创新元年开始咧推动的时阵啊，你敢讲上大的问题点伫啥物所在？我是感觉讲这部分来讲，地方有关系啦。地方就看，就比如讲是地方长来因这款的吼，啊，政府来讲，政府嘛爱斗杀啊，政府无斗杀，地方就做袂起来。是，嘿，对，啊，地方政府若斗杀，地方就做会起来。啊，长春本来讲，嘛是爱地方地方长会甲阮掠出来，甲阮揪出来，吼，才好路继续大家合作安尼来做这个部分出来安尼。啊，有影是安尼啦吼，所以讲咱要讲到这吼地方的这个文创再生啊、重生啊吼，共创未来吼，我感觉讲袂透啦，有真侪代志爱去注重啊，爱去了解。不过呢，有影时间吼嘛是有淡薄仔吼紧张啦吼，有淡薄仔关系啦，所以讲咱即马来先啉水啊，这个碧螺春。爱休一下喘吼，咱再转来吼，叫请两位来甲咱谈一寡关于着三峡这个所在是安怎去做这个地方创新的代志。报道高阿丁，内容足丰富，有地理，有历史，嘛有人文甲故事。咱若是知愈济，捌愈深，对咱台湾就会听入心。三峡的合适聚落，保存真侪在地特别消息的三峡，是一个会当互大家做伙学习的所在。这个师傅用心创作，用多元的方式推设作品，嘛用在地课程的方式，把所有的功夫拢传予社区的囡仔。进前学校的老师介绍我来食，我家己嘛有兴趣，所以就留伫遮。甲师学，我是感觉袂歹，就是较适合我的兴趣。带这阵囡仔，你要互伊知，对这条课内底，你爱投入你的心思、你的用心甲耐心，你就会看到会当有一个成果出来、成果出来安尼。用前辈种树仔、后辈hiệu的心情来传承三峡的传统产业，对地方创新的脚步是愈来愈成长。真侪所在吼，拢有伊特别的一寡地理的特色啊，或者是讲即个人文的风景哦。只要吼会当用一寡思考吼，用一寡技巧呢，甲创意啊，加上吼在地即个居民吼共同来拍拼吼，都会当发展出呢真适合当地的一寡产业啦，或者是讲吼，将一寡吼已经要消失的即个产业甲复苏起来。三峡即个所在的地方创新吼，啊，甲其他所在的即个方法吼，有啥物款的无共款的所在？其实咱台湾即摆真侪所在拢在做地方的创新，但是较无共款的是讲，一般来讲有诶就是发展产业，是嘛有就是干那做迄个方面尔，但是呢，阮伫三峡做是做一个算社区的支持的系统，是，啥物叫社区支持系统呢？就是讲，咱即摆伫社区内底吼，包括有遮个师傅啦，有技术的人啦，嘛有囡仔啦，是，吼，但是是毋是会当？甲这个地方的，互这个人拢会当共同，会伫社区有好的生活。是。比如讲，即马师傅若有技术，伊会当甲技术提供互咱三峡的囡仔来传承落去。这物件就袂失传，就有人来接。囡仔嘛当学到技术，是。嘛当伫地方有好的生活发展。所以呢，阮就是伫社区内底嘛有开始做这个，就是囡仔咧。下课了，开始做这个课业的陪伴。伫社区内底就是为这小学的囡仔、甲初中、甲高中的囡仔，陪伴这个囡仔嘛开始伫社区成长。是。或者师傅呢有好的发展，
伊嘛当个技术，传到社会的囡仔咧。嘿。毋是讲一条旧街啊、老街啊，就将这个店面哦，拢甲装潢一下吼，啊，恢复起来了后，啊，就开始卖物件互人尔。其实毋那安尼啦吼，就是讲内底吼，较注重的就是迄个人文啦、历史啦吼，啊，佮有在地这个精神，啊，佮有重点是即个老师吼，你从你的技术咧传承的过程中间，其实你一定将即个在地文化精神拢传互伊啊。咱产业吼有足侪产业，啊有足侪老师，无各行各业拢有。吼，啊，这个师傅是毋是会当叫我来？是。啊，伫一个所在内底，游客啊来，会当看到这个师傅伫现场咧。毋是干那看到迄个产品，哦，干看伊的制作的过程。对，看到现场做，啊，嘛会当甲师傅学。啊，重点是这个所在伊的营业，啊，嘛会当来帮助咱地方的囡仔。是。其实即马就有伫学习区落内底，就教诲学生啊，不管是迄落国中生还是国小，其实因拢阁诚乖啦，是吼，阁做轻教来。啊，有国中生的讲，我国中读啥，我就伊无爱读册，啊，要来教我学，敢袂使？我讲，我是希望因读较侪一些册，哦，啊再来读，再来学，安尼是 OK，啊，像真正教国小的，吼，国小的因教因做手指嘛，啊，因做好了后讲，啊，佫有时间讲，师傅，啊，你因拢讲老师啊，啊，我会使佫做一卡手指的，讲要送阿嬷。还是讲要送妈妈，是，毋是要送女朋友？还是以后代志啊，以后代志啊，啊，听落是真正足甘心的啊。是。若要做地方的创新，应该是爱讲爱先去了解讲地方上有啥物款的产业，啊有啥物特色，有啥物人文。是。啊，甲这物件呢，用一寡新的创意，落去包装啦吼。啊。互游客来会当体验到，会当体会讲啊，这个所在其实也有遮侪物件会当来了解吼。啊嘛开始讲这地方的所在，爱一寡商品会当对外口去买安尼。所以咱第三家来推广地方的创新，包括第一部分，我嘛感觉讲袂使一直行传统的路啊。是。包括讲互物件产品，当有一寡新的。发展，比如讲做茶啦、茶汤啊啦，还是讲做一寡冰品啊，这物件拢会当来去思考，是，互咱这地方的这传统的文化会当有一寡新的发展安尼。所以讲，毋那是产业啦，其实吼，咱台湾真侪所在吼，拢开始咧做这个地方创新，会当互大家去了解了讲，这片土地吼，有影是。家己当去听熟，而且爱好好啊，家己听熟。俗语伫咧讲吼，只要是甘愿做牛吼，都毋惊无犁通好拖啦。咱啊会当下定决心吼，毋惊啥物款的艰苦甲困难咯，认真拍拼落去做，都毋惊做袂成。咱其他咱台湾所有的地区吼，拢有一寡优质之处，会当投入咱即个地方的创新，将原本吼已经要豆豆啊消失去的，或者是讲大家毋知影的、无去注重的在地文化，甲叫好精神，甲唤醒起来，吼，重振咱台湾地方文化的创新能力。报道歌顶用俗语参故事，甲乡亲来博感情，唔通袂记咧后礼拜，请准时收看报道歌顶。啊嘛，感谢两位来宾来甲咱分享，感谢。谢谢。有影我带近近啊吼，有闲的时阵就去遐坐坐，有影的吼。